好，今天来玩九龙榴弹哦。那它来的时候里面是空心的，所以里面可以就是看你想要，就是通常我们是装面粉嘛。那这边的话，装好面粉之后，才会把它弄匀，然后把它盖起来，就是整个榴弹头把它重新组装，然后再把它上回它的发射弹壳里面。那这个弹壳我们刚才已经灌完气，灌完瓦斯，一般是建议就是12瓦斯大概灌个10多秒就行了。那灌完瓦斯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丢到那个榴弹发射器里面。我这边做上膛，准备。好，发射完毕之后啊，我们把弹壳取出来，然后这边可以看到它整个目前是还未复位的状态。那我们这边先简单，就是有时候可能简单用了几次后，可以简单先做个保养。那先滴到这个里面气阀这边。好，几滴就不要太多，然后闭的地方稍微给一点。那这样简单把它润滑过之后，就用那个吸油的嘴巴稍微打来，润好之后，那这个我们再把它进行复位。复位其实就是把这个机构把它回到它原本的状态。那我们复位方式很简单，拿圆珠笔或者说任何这种笔型的物件，只要够坚硬就可以。然后从这边顶下去，然后听到咔一声，然后放回来。那咔完之后呢，我们再把这个地方把它勾回来，这样就完成复位了。我这圆珠笔漏水了，然后这样就可以。那我们这样完成保养复位，那下一次我们就可以装新的弹头，再做下一次操作。